感觉脚底这里。确认完穴位，仔细扎针。前 NBA 球星林书豪过去经常在社群媒体分享针灸治疗过程。镜头前开心合照，负责替林书豪治疗的就是按摩师罗君玉，却被网友发现他其实没有医师执照。透过卫福部医师查询系统输入关键字，罗君玉并非合法登记的医师人员。检方调查后发现，罗君玉今年三月到五月之间替林书豪针灸3到4次，已经明显违反医师法。考量他没有前科，而且坦诚犯行，犯后态度良好，予以缓起诉处分，并支付国库3万元。这些别的 NBA 的按摩师跟运动康复人都。跟罗师傅不能比，就是差很多，不是像哦，有一点就是差很多很多。2010年，林书豪接受姚明邀请回来台湾打明星赛，因此和罗君玉签上线。调理完之后，疑似陈主顾也让罗君玉打出一片名堂。不止林书豪，就连艺人林俊杰、前 NBA 球星魔兽以及前大联盟投手王建民等人都曾经到罗君玉创办的养生会馆朝圣，被称为按摩界天花板。那我今天就来教各位如何按压，找到这些穴道，如何按压这些穴道。实际传讯息给罗君玉，截稿前无法取得回应。养生馆官网则强调，经营推拿整复没有提供医疗行为。知名按摩师这回卷入密医案，恐怕已经大伤业界形象。三立新闻代表杨欣怡台北采访报道。